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暂时无法接通。The number you have dialed cannot be connected at this time. 1000天1分鐘分手對嗎？一盞燈一杯酒一個笨蛋，你厭了說就這樣回去不再見是嗎？但我真心的相信你講一生的氣話，像往日說我是你杯茶，手鬆開心撕開找到你嗎？好好的這祝福可算實話，你對我也聖般的憐憫，該要慶幸嗎？讓我活在號碼嗎？備註不肯更改嗎？愛要代價，愛都害怕，不懂轉嫁。4433手機中的你未捨得刪，與你相關照片中心跳如今心淡，見你只得依戀於最眼，千輩只得一聲慨嘆，緣分這舊時間便要歸還。4433手機中的你回憶打翻，進退之間要敷衍親我，何必睜眼？有些愛沒了卻循環，你千句心底不會散，在當初一起撐過傘，淚水偏偏沾濕我在兩眼。閃婚紗畢竟笑話，刪相片刪聲音刪去電話，你對我已沒半的憐憫，該要慶幸嗎？但我活在號碼嗎？備註不肯更改嗎？愛要代價，愛都害怕，不懂轉嫁。4433手機中的你未捨得刪，與你相關照片中心跳如今心淡，未似煙火消散那浪漫，觸不到漆黑中個眼，緣分這舊時間便要歸還。4433已找不到你回憶不減，世世生生有多少戀愛從不走散，再呼叫號碼也受限，有一天傷心都會慣，但當初一起撐過傘，夜深深今天飄雨在兩眼。抖音